一、二、三、四，窗外的月亮为我这呢水，因为知影我在选台你。门边的双喜，我一汗收拾泪，白发的你怎堪面对你？你的面上风霜美，想你的心可无依？花蕊若连去，要顶开彼一日。人生若回首，已经找无少年时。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大家好。今仔日要继续介绍顶工呢，介绍给大家这首龙千羽的新歌《心刻你的名》啊，咱顶工才甲主歌唱完了对吧？哈，啊，还有副歌还未唱呢哈，啊，拄则我有甲副歌唱过哈，真正真好听哈。啊，这首歌呢是龙千羽啊，柯俊杰啊，这个的演唱这个呢甲今仔日呢，抑个烧滚滚的噗噗啦哈，这首歌呢是今年2025年1月16号在首播。今天才20号呢16、17、18、19、20，才5天呢也首播5天，真的有够新哈。这个我们这个频道里面呢，有很多同学是抢新的，也有很多是喜欢老歌的所以岳云老师呢也有抢新的歌，那也有介绍一些老比较这个年岁有一点的歌曲不过歌曲之所以能够流传久远，大家还喜欢来传唱，那当然就是因为它好听嘛所以不是老歌就不好也并不是新歌就更棒一样棒。OK， 来介绍这首歌后，大概心刻列名，原唱是龙千羽和柯俊杰作词作曲是好棒棒的好记唱片公司的石国仁老师。这首歌呢 C 大调，升 C 大调，就是钢琴上呢我们找到升 C 来这个钢琴上有5个黑键，它的左边有2个黑键，对不对？2个黑键的左边的这个 key 这个键呢，按下去就是音它的音名就是 C 就是 C。这个 C 呢跟隔壁的第一中间的这个黑键按下去呢，就是升 C。这个我们这首歌呢，这个键按下去要这样哆这是中音的哆。那高音的哆在哪里在这里，这里也有 C， 那隔壁就是第一的，对不对这个按下去要唱哆要当哆，所以它是升 C 大调这是44拍子44拍子，速度68来我们在这个主歌呢前几天唱过了哈，我们今天就从副歌来这个主歌的部分呢，等一下都把主歌副歌都唱完了之后呢，再来跟大家连起来来复习一下。来，我们从这边副歌先来，副歌呢这个龙千羽要先下歌，咪咪嗦嗦咪瑞咪二，再一次咪咪嗦嗦咪瑞咪二，窗外的月亮窗外外有咪嗦，月咪瑞。牛呢有滑音要带进来，来，我们再来一次。窗外的月亮二，嗦啦嗦是咪，嗦啦嗦啦嗦嗦啦嗦咪瑞瑞哆，来嗦嗦啦嗦咪瑞瑞哆，再一次嗦嗦啦嗦咪瑞瑞哆这一句呢就比较特别一点你看尾挂嗦嗦啦是一个切分音两头长中间短，对不对然后那个嗦咪瑞呢，这个嗦嗦半拍，后面的咪瑞半拍前半拍嗦，后半拍咪瑞嗦咪瑞嗦咪瑞碎瑞哆，前短后长来连起来，嗦嗦啦嗦咪瑞瑞哆。不过这个降你碎的这个
嗦呢头顶上有一只锯齿状的毛毛虫。那么我们在唱这个嫁你睡的这个这个字的时候呢，请要转音。为我嫁你睡，为我嫁你睡，再一次，为我嫁你睡儿。啦啦哆哆啦啦嗦啦嗦咪啦嗦。好，因为知影我的等待爱你，等待的待还要再拖长半拍的咪，然后才唱这个你我他的你的啦啦哆哆啦啦嗦啦嗦啦嗦咪啊啦嗦啦嗦啦嗦咪啦嗦。这个我们唱歌谱的时候，这个单台的嗦呢，可以唱一个音就好，但是单台啊，上面头上有毛毛虫，对，所以你要把它唱出来哈。因为知影，因为知影啊，因为知影，我在等他，等我的前长后短，我的等待你，哒啦啦嗦啦嗦咪啦嗦啦嗦咪啦嗦，等待你。再一次，啦嗦咪啦嗦，等他等他等他爱。等待你，等待咪爱你，因为知影我在等待你。啦哆哆哆瑞瑞哆，啦嗦啦哆瑞咪儿，啦哆哆哆瑞瑞哆。啦嗦啦哆瑞咪儿，门边的双喜挂着一罐相思泪啊，门边的双喜挂一罐相思泪来，门边半拍的双喜切分音，门边的双喜的双喜。香要两个音，门边的双喜啊，喜要延长半拍，门边的双喜，我着一罐相思泪，泪有转音，再来一次，门边的双喜，我着一罐相思泪，啦哆哆哆啦，瑞咪瑞哆瑞咪咪瑞二三，啦哆哆哆啦咪瑞咪瑞哆瑞咪咪瑞。停，白发哩哩，白发哩哩，怎堪面对你？堪空音口号是什么？闭口音。来，白发哩哩哆。前面第一个吕呢只有一个音哆哩啊，后面那个吕有两个音，哩要有两个音呢。白发哩哩抓整有两个音，怎堪面对你？面对以你，面对以你切分音，两头短，中间长，面对一后面还有个咪，白发哩哩怎堪面对你？好，来。门边的双喜来，啦哆哆哆瑞瑞哆来，门边的双喜，我一罐相思泪，白发哩哩怎堪面对你？都是啦啦嗦啦嗦咪咪咪，都是啦啦嗦啦嗦咪咪。你的风上风，你的面上风霜美，你的面上风霜美，你的面上风霜
风松咪啊，风嗦啦啊，松嗦咪啊咪的，你的面上风松咪，瑞咪嗦嗦啦嗦咪嗦，三四瑞咪嗦嗦啦嗦咪嗦，还。刚才那个门边的香气开始呢一直跟你的面相红松味啊，都是这个男主角唱的啊。男主角是谁呢？柯俊杰啊。那接下来呢，想你的心可无意外，这个是龙千玉唱的哈。想你的心可无意，再一次。让你的心可不依。好，接下来呢还是龙仙玉，哦，嗦嗦嗦，那嗦嗦。嗦嗦嗦嗦，那嗦嗦哦，这一句就蛮低的了哈。回对那年去啊，来，我高一点点来，回对那年去。花蕊那莲去莲啊，花不是莲哈，花蕊那莲去花蕊如果凋谢了哈，花蕊那莲去莲啊莲的下下一个嗦一个拉一个嗦啊，花蕊那莲去拉嗦拉哆瑞哆瑞咪，拉嗦拉哆瑞哆瑞咪。也有灯开彼一日，也有灯开彼一日。哎，伊讲花蕊若燃起，也有灯开彼一日啊。花蕊来，我们从这边来，花蕊若燃起，也有灯开彼一日。听瑞瑞咪嗦啦嗦咪瑞瑞瑞咪瑞啦哆，瑞瑞瑞瑞咪啊，这个要跟大家说明一下，这是一个四连音0223啊，零瑞瑞咪，但是第一个零不用唱嘛，零是休息，对不对？瑞瑞咪嗦啦嗦，再一次，瑞瑞咪嗦。啦嗦，哎，四连音第一个音不要唱，来，瑞瑞咪嗦啦嗦，再半拍，好来，瑞瑞咪嗦啦嗦，哎，后半拍要唱什么？哎，嗦咪来，瑞瑞咪嗦啦嗦，嗦咪瑞瑞咪瑞啦哆2、3、4。人生那些回首，人生啊，如果回首呢，已经找不到少年的时候，真的呢，时光一去不复返，对不对？人生那回首，已经找无少年时，来，咱唱看卖来。人生那回首，已经找无少年时。好，咱唱个这呢，副歌嘛唱完了，来，咱把副歌先连起来，再过来介绍继续的物件哦。来，窗外的月娘来，直接副歌来，咪咪嗦嗦咪瑞咪，来一起来。窗外的月娘，为我这呢水，因为知影我在等待你。门边的双喜，挂一挂相思泪，白发的你，怎堪你面对你？2、3，你的风面上风霜美，想你的心可无依？花蕊那燃起，也有灯开彼一日。人生那回首，已经找无少年时。好，唱到这副歌的唱完了，接下来
间奏4小节。嘿，我们唱到这里间奏4小节之后呢，就要反复，看到反复记号，这反复记号的终点，那么起点在哪里呢？在最前面，所以我们又主歌又开始唱，又唱到接着副歌又唱到最后一句，人生回首已经找无少年的隔壁只有1跟3。高帽子1跟3，那高帽子2呢，在这里1、2、3、4，后面休息1小节，1、2、3、4，然后接着谁扭，谁扭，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要接副歌呢？果然没错通常谁扭都是要接副歌，所以这首歌呢就继续又唱，人生哪回首，已经找无少年，1、2、3、4结束这首歌就跟一般的歌曲一样就是要唱2遍半。不过大家有注意到吗？刚刚老师唱到这个灰绿那连起的时段，我几乎低不下去。为什么？因为这首歌是男女合唱的歌曲。一般我们唱女生的歌11度、12度，男生的歌11度、12度我的唱不起来，我的降 key 嘛，唱不起我的升 key，对不对？对。但是这个女生的 key 呢，比男生还要低。换句话说，这首歌呢，的这个音域就会变高了。为什么样？因为女生的 key 比较低，男生的 key 比较高。来，那我们来看一下这首歌。这首歌最低的音在哪里？在这，我将心刻在名里大家哪个有印象就是在这。你这个后边呢？花蕊那连起我都唱不得起对，所以这个嗦就是最低的，最高的在哪里呢？白发的你怎堪面对你？这个咪最高，来，我们来数一下，嗦拉西哆瑞咪发嗦拉西哆瑞咪，所以这首歌只有13度所以13度其实算合唱歌曲里面13度算是不高的了呢有很多有的歌曲呢合唱的话甚至也会到15度14度、15度这个比比皆是。为什么？因为这个女生这个女生可能唱比较低，或男生唱比较高所以如果这个合唱的男女合唱的歌曲14度、15度的比比皆是，所以这首歌算是没有音域很宽难怪我一个人唱2个声部，勉强还能杀鸡就唱完了好，来，这个我们应该说这个音乐常识的部分，我们就不再提了那我们就来继续把这首歌唱完。来，我将心刻在名里来，我先唱一下，后面我要唱多高白发的你，怎堪面对你？还可以这个白发的你，怎堪面对你？好，来。我将心刻在名里我是用这种方式来抓的。我先去唱我的最高音，然后再降下来唱我的低音要唱在哪里。我将心刻在名里，来从头1、2、3、4，我将心刻在名里2。情深回首天，你敢知我一生不敢放袂记。我像人海的故事，悲伤来传开。你时间若倒转去，不敢讲分离。雨水若停落，也袂当飞上天。进入副歌来。窗外的月娘，为我这呢水，因为知影我在等待你。门边的双喜，我一汗想起泪，白发的你怎堪面对你？你的面上风霜美，想你的心苦无依。
花蕊若连去，犹定开一日。人生若回首，已经找无少年时。二三四，来，然后呢，一二三，加0000有无？一二三，犀牛来，窗外的月娘，为我这呢水，因为知影我在等待你，门边的双喜，挂一挂相思泪，要发伫你，怎堪面对你？你的面上风霜美，想你的心苦无依。花蕊若连去，犹定开一日。人生若回首，已经找无少年时。停，哎，这样呢，这首《心刻你名》呢，就给大家介绍完毕啊哈。头前呢前面的主歌呢跟后面的那个副歌呢感觉味道差蛮多的哈。不过这首歌有好多有好几个地方都是4连音，只唱3个的第一个要休息，所以请大家呢这个地方要稍微练一下，因为这个真的有点难哈。点都是头一句嗦啦嗦咪嗦二4个音都要唱就没什么了哈。来，我将心刻你名字二，真情花小天停，你敢知我？好，来我们练这一句来，真情花小天停，你敢知我？好，这个停你建议大家在练唱的时候要跟着我也念停你把那个节奏tempo 抓好节奏抓对，跟着我数1、2、3、4一起数，你这个练这一句把它练起来，后面都是以此类推 ，copy 过去就好了就都较好唱了头一句呢这个每一个都用个练好些后边。你头前来练10摆，后边可能练8摆就好，过来7摆就好你看，安尼就是有进步就看到家己有进步。来，真心花小天，真心花小天，天你敢知我一生不敢放袂记。来，换柯俊杰。我像人海的故事，悲伤来喘开，时间若倒转去，不敢讲分离。雨水若停落，也袂当飞上天。2、3、4，前面呢，个人觉得前面这个你甘在这个细干呐这个地方呢最不好唱。当然后面也有这样子的4拍4个音只唱3拍的3个音的地方这个领心哪回袖有没有都有所以这个地方真的要用一点心多练一下，免得每次唱到每一首歌唱到这个地方去打弄乱去你一摆呢痛下决心甲练就好。当然免1摆的练到唱100摆结果有99摆唔对安尼嘛唔免你会使一摆唱3、5摆然后搁唱继续搁唱小等下搁回来从头唱的时候，这打又搁甲唱个3、5次，每次3、5次这样加起来唱个10遍也有30次了，对不对？那这样练起来以后呢，你这个地方下一次呢？同样的状况，你要搁练的时就唔免唱遐久就轻松些安尼就是无形中的进步请大家要对自己有信心，练习一定会进步的啦来，我们把第一行再唱一次来，我将心刻你名字2。
情深花烧天庭，你敢知我一生不敢放袂记。好，好，以上就是今天介绍给大家的《心刻你命里》的下半段啊，副歌的这一段啊，这首歌真好听啊龙千玉跟柯俊杰的演唱。欢迎大家呢到 YouTube 频道去听一下两位的 MV， 再回来练唱，哇，真是更棒了哈！这首歌是非常非常的新哈，到今天截止哈，才这个首播第5天啊，真的很好听啊。那在此呢哈，岳云老师要给大家拜托哈，我们频道哈，之所以能够继续呢，制作优良的影片、优良的歌曲来推荐给大家，都靠大家的支持啊。那除了我们努力的做之外呢，也需要大家给我们鼓励和支持，甚至给我们赞助。啊，请大家呢哈，在影片下方的超级感谢给我们抖内啊，给我们抖内，给我们赞助啊，让我们的频道呢的影片能够继续的经营下去啊，跟大家分享好听的歌曲。今天的这首心刻里面的都给大家介绍大家，我们下次再见，拜拜。